我操，没偷东西，老子照样打你，敢骂老子，老子打你个生活不能自理。哎，老李，好了好了，差不多就行了啊。行什么行啊，他骂老子是看门狗，看门狗怎么了，我看你还像下岗工人呢，还不如老子呢。哎，老李，老李，老李，哎，他又没偷东西，你再打就要出事情了。啊，出事情啊，出事情才好嘞。他妈的，在家里老婆骂老子，在单位领导骂老子，连你他妈的也骂老子。老子一个月挣这几百块钱容易吗？我他妈踢死你！别砸了，怪可怜的。你可怜他，谁他妈的可怜可怜我们啊？行了，比起文山灾区人民，我们算幸福的了。靠，真他妈的阿 Q， 搞得像公务员一样。我要是公务员就好了。别做美梦了。你说我弄点摇头丸在这里卖怎么样？这里除了我们俩没人啊。哎呀。我说的是夏天，夏天这里成天都是人啊。是啊，现在要是夏天就好了，看看老头老太跳迪斯科，时间好打发呀。哈哈哈哈，吃他妈的什么脑白金啊，要吃就吃摇头丸，老胳膊老腿的能跳上一个晚上呢。哈哈哈哈，行了行了，还是找个正经工作吧。哼，到哪找？一个大学生都找不到工作，我还找什么找啊？我准备回老家了，你也一起回去吧。回去？回去干嘛？种地？养猪啊？你能受得了？我他妈的才不回去呢！老子喜欢城里，这么多的楼，这么多的人，这么多的车，就是老子死也要死在城里。金融危机嘛，工作找不到，哎呀！金融危机？我问你，金融危机前你存多少钱？六十万。那现在金融危机了，你存多少钱？没有存钱啊。还是的，不要学别人，动不动就谈金融危机。我告诉你，金融危机呢，跟咱们没得关系。没有金融危机，你是穷人；有金融危机，你还是穷人。晓得吗？反正我放弃了，我决定回去了。操！操什么？操你个缩头乌龟！想想你爸，在前进城待了一辈子，死的时候连县城都没去过，什么也没见过，什么也没享受过。你想想他那样，种一辈子地，
最后贪吃了几块肥肉，脑溢血死掉。操！说什么呢你？我爸不是贪吃肥肉啊，他是不舍得浪费。他为什么舍不得？还不是穷的，他妈的苦了一辈子，最后被几块肥肉给弄死了，值不值得？行了行了，别说了。打死我也不会想想。行了，今天我是来还你钱的。我还以为你忘了呢。有没有什么东西要带给你爸妈的？没什么。你想想，正好顺便带回去。没什么。对了，你再帮我一个忙。帮忙？看我脸上。怎么了？伤疤。啊？伤疤还没完全好呢。这么大个疤你看不到啊。哦，这个你这个伤疤，想当年我十八岁那年被村口的三赖子横腰一刀，那刀口足足缝了我100多针啊，那才叫伤疤。现在还怎么怎么了？我上礼拜被人打了啊。我走了就是你一个人的，自己保重啊。说什么呢？我他妈的才没事呢，老子一定要在这里混出个模样来。对了，回去见到我妈，就说等我赚到钱了，我就把她接到城里来住。哎，等等，我认识这个人。哎，谁呀？啊，就是那个超市的总经理。有钱人哦。喂，嗯，我在外面谈事情，你那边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唉，昨天我去学校找人问了，儿子也在这次学校开除的名单里。在英国也是说开除就开除，搞这种种族歧视。儿子状态怎么样？儿子的考试成绩现在被定为造假，这两天呢不怎么说话。他妈的，中介公司，当初就不该相信他们。我本来主张去澳大利亚留学，你非说英国好，这好什么呀？学费就他死贵，你估计学费能退吗？今天我去学校找人谈了，大概能退一部分。英国人还是不理解这样。怎么？他们老是问，这样骗学校骗自己有什么好？这跟骗其他东西不一样，造假不但拿不到钱，还反过来要送钱给学校，他们怎么也想不通。有什么好想的？你抓紧时间吧，主要照顾好儿子。钱的事情要是退不了就算了，赶紧回来吧，听说那边冷得很。知道了，你自己也照顾好自己啊。我没事儿，照顾好你的宝贝儿子。他要是学习成绩好，没这些事了。你这会儿埋怨也没用啊，他现在也不好过，你不要气坏了身体。算了，不说了，抓紧办吧。好好好，那我挂了啊。嗯。哎呀，我今天不行了，这么动了。怎么才30就肾虚了？我还阳痿呢。不过于总，你把超市改造工程交给我做，我保证肾虚阳痿全好了。这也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。嘿，我这就是缺营养嘛，要靠于总的工程来刺激一下，扩大一下内需嘛。我知道了，
你三番五次的请我出来破费了，我心里有数啊。哪里，应该的应该的。不过说句实话告诉你吧，要接到工程需要你黄总再破费一点。这个我知道，老规矩10%。20%先付一半，做完了再付一半。20%啊，李总，这个先付一半，500万，20%是100万，1/50。哎呀，余总，这个50万对我们公司来说不是小数字啊。明天前到账，工程就是你的了，过期作废了。记得你小学那个同桌吗？记得王小燕吗？对，就是他。发了。对啊，发了，嫁给东城那个杨四了。杨四，就是那个卖假酒的杨四。人家现在不卖假酒了，改卖保健品，一年好几百万呢。是吗？不过。我还记得马小燕小时候扎两个小辫子的模样。喜欢她？那没有。这次回去找她聊聊，听说他们马上保健品也不卖了，准备向房地产进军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姐现在就在他们公司做会计。哎，现在人变化真是太快了。行了，人如活，树如死。你呀，这次回去说你什么时候就发了呢？发什么呢？来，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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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胡锦涛向全军老同志祝贺新春。各地年夜饭预定火爆，除夕晚宴一桌难求。我国对外贸易去年实现进出口总值2.56万亿美元。国家外汇储备达到1.95万亿美元。义军猛烈袭击加沙城。刘红说，在我走之前，应该找打我的那个超市的总经理，去要一笔精神损失费。他告诉我，现在都这样，什么事情都可以用钱来解决。我觉得刘红说的有道理，如果这个总经理讲道理的话，他应该赔我一点精神损失费。如果他赔我一点精神损失费的话，我还可以给我妈多买点东西带回去。医药费我们不是全付了吗？回来干嘛？那你们还要赔我精神损失费？我操，你他妈的脑子有病啊！现在的人动不动就精神损失，你说说你有什么精神啊？你几天不干活，国家损失了什么？年轻人，我告诉你，这叫做敲诈，知道吗？我要打110，马上就可以抓你。精神损失，笑话。那你帮我安排一个工作，我就是因为被你们打伤了才丢了工作的。嗯，丢了工作心情可以理解的，但我们的问题派出所已经解决了，你也签过字了。我好了，我你不要在这里捣乱废话了，再不走我要报警了。我一定会好好工作的，给我一个机会吧。他妈的，把那破纱布从脑袋上拿下来。我你这种见多了，他妈的敲诈，滚蛋。
是阿德吗？有个活儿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做啊？哎，是这样的，我有一些重要的文件出了点问题，那你明天下午过来吧。才来啊，出了一点意外，住了几天医院。怎么生病了？不是，被人当小偷盗了。啊，有这种事？你给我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也没什么说的，厂长，事情已经处理完了。哎，这叫什么事嘛，你不说就算了，很多事情都是这样的，突然就来了，你根本来不及反应啊。对，张小军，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是去年刚到厂里的大学生吧？对的，去年七月份我们一共来了三个人。哎，才一年多，厂子就倒了，真是没办法呀，连美国的大银行都倒了，上游的水断了，我们下游也就干了。那边他们金融危机呢，这边我们没活做了。是啊，没有订单了，好像一夜之间美国人都不穿皮鞋了一样。不是不穿了，是不用穿这么多了，就像我这样一双皮鞋穿个五六年还好。要不是把机器抵了，你们这最后一笔工资也发不出来啊。来来来来，在名字上按个手印，一共1200。厂长，这个我这个工资你发给我师傅吧。啊，这个也好也好，你刘师傅他还好吧？差不多吧，糖尿病一时也好不了。好人啊，你刘师傅。那你找到新的工作了没有？我那个厂长，我打算回老家算了。怎么？这里工作太难找了，开销还大，回家种田算了。再说我妈一个人也忙不过来。哦，也好也好，农村空气好啊。现在城里有什么好的？交通拥挤，空气污染，食品有毒，人心都不善啊。厂长，那就麻烦把这个工资送到我师傅家了。这个你放心，小张啊，希望你到农村
去闯出一番天地。刚到这个城市的时候，我来这里烧过香，妈妈说佛会保佑我一切平安的。今天我来向佛告别，愿他保佑我回到农村闯出一番天地来，就像我们厂长说的那样。妈妈说如果把钱丢进香炉里，说明你的好运就要开始了，学生就能考上大学，工人就有个好工作，农民肯定能丰收，当兵的就能活在和平时期。而对我来说，回家的决定可能是对的。喂，怎么样，今天城市费没给？没给？我操，我说我跟你一块去，你不答应，他怎么说？也没怎么说。什么没怎么说？你在哪？你等我来。我就不行，要不来这个地方。哎，算了吧，我已经买了火车票了，下午4:30的。我操，我就猜你要不要钱，还真是的。算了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好吧好吧，行行，那你路上自己小心点啊。没事，我知道了，你有时间还是回去一趟吧。好了，说了一路顺风。好好。对了，你还我的200块钱我放在你的包里。啊，不行啊，那个是我还你的。不要废话了，我比你会挣钱啊。我行了行了，不要说了，你路上要是方便的话，买点水果什么的再给我妈。好吧好吧，好，再见。喂喂，是急救中心吗？这里有人被撞了。喂，妈，对，下午4:00的车。不对不对，我在医院。不是，我没事，我送一个人来的，他被车撞了，没事的。等他们家人来了我就走，你放心吧，我晚上肯定回家吃饭的。不多说了啊。对了妈，不要再做好多菜了，吃不了浪费啊。啊，好好。哎，你干嘛？是你撞的我妈，你等一下，你误会了，你妈妈是被一辆摩托车撞倒的，我是做好事叫了急救中心的车送你妈妈来的。不好事不是你撞的，你会送人到医院来，你当我是白痴啊？我跟你讲，你别想赖掉，你给我老实点。我赖什么？人又不是我撞的，我还等你还我挂号费呢。挂号费？我靠，天下还有你这样的好人。我妈不是你撞的，你还送医院付挂号费，别他妈骗人了，还做好事儿。我是做好事啊。谁给你证明？证明？我看你妈妈昏倒在地上，应该马上送医院，什么证明啊？身份证。干嘛？我是警察，快出示身份证。小军，对，单位，破产了，身份证我留下，
等我妈醒了再说，你给我老实点待着。你还我身份证啊，我马上还要坐车回老家呢。喂，建国，我妈给人撞了。唉，对，在医院呢。对，知道，她跑不了。啊，医生说还没脱离危险。对，还不知道呢，你快过来吧。好，不相信我算了，等你妈妈醒来吧，老太太最清楚了。你在这等着。怎么要审讯我啊？我是学雷锋做好事啊。姓名？我？哎呀，人真的不是我撞的，刚才那个女警察她不相信我。姓名？张小军。单位？伟康鞋业，不过已经破产了，我正准备回老家呢。我在吃面条的时候突然听到一声急刹车，然后就看到那个女警察的妈妈被撞在地上，真的。喂，伟康鞋业吗？我派出所啊。啊，你帮我查一下你们厂有没有个叫张小军的工人。嗯、啊、好好好。天地良心啊，我真是做好事。警察同志，你要相信我。我妈妈晚上还在等我回家吃饭呢。醒了没有？什么？员工档案封存了？嗯，那你们厂长呢？嗯，回老家了。好，行行行，那就这样。我是不会骗你们的。老太太还没醒吗？你是居马什么村的？前进村的。真的？你不信可以打电话去问嘛。我们村长叫张德才。暂住证呢？现在不是不用办那个暂住证了吗？有没有暂住证？我没有。爆头，靠墙，蹲下。今天是我们公共安全部门的统一行动，你们是嫌疑犯，你们要配合调查，否则后果自负啊！每一个空都给我填上啊！你过来，背靠墙站好。我是被冤枉的，老太太不是我撞的，那位女警察就是不相信我，人真的不是我撞的，我对天发誓啊！当时我正在吃面条，一辆摩托车撞倒了老太太，我就把老太太扶起来了，送到医院去。我真的没有撞人啊，本来打算坐车回老家的。警察同志，真的，我就是找不到工作，我妈让我回家种田去。对，我要给我妈打个电话，我妈还在等着我吃饭呢。姓名？我真是被冤枉的。姓名？你知道我叫什么你还问啊？你凭什么打我？我没有撞人啊。
我操你妈的，警察打人了，你知法犯法，我要告你去。喂，建国，我妈没事了，让她走吧。喂，什么？我操！好好好，我忙过来，忙过来。要头吗？老子有的是。一百粒，一千块。先拿钱。哎哎呦！哎哎哎！让他欠吃呢，然后扔出去。什么什么呀，老子被他们打成这样子，他妈上什么当啊，他妈真是脑残啊。你他妈才脑残呢，学黑社会卖六味地黄丸。你他妈忽悠谁啊。我他妈的要忽悠全国人民，我还要忽悠全世界人民，我还要忽悠全宇宙人民。现在我宣布三件事。小伙子，我们的一技之长工作不好找哎。这样吧，这张表你先填一下子，我们背个，有合适的我们再帮你留信啊。
我靠 ，Are you crazy？ 第二件，你看看自己什么样，也想找工作，脸上青一块紫一块的，看来让人恶心啊！有大学文凭也不行，想去我们 IT 公司当白领，客户全被你吓走了，真是的！祝你拿人问去吧。你还敢来要工作，真是给你脸不要脸，去你妈！我操，真大傻了，两天也不说话，那是你自找的，没事学什么来风啊？你妈那边我打过电话了，说你已经找到了工作，她应该放心了。哎，你有发呆的那功夫，不如去杀了那个警察了。哼，不敢吧？那就算了，想开点。不过要换我啊，才不放过那个顺子，还有那个女警察。他妈的，先奸后杀！哎，长得漂亮吗？那个女警察。我刚才梦到你去卖摇头丸了。嗯？没卖成，被人揍了一顿。哎，他妈的，连梦都不会做，能不梦一点好的？美女啊，金钱啊什么的，真是。我还梦到我变成巨人了。就你？我变成了巨人，可以打败一切，但是还是找不到工作，还被人骂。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。操！都他妈的成巨人了，还找什么狗屁工作啊？我想明白了，凡事总要有个说法。你想干嘛？真要去找警察要说法？我要精神损失费。什么意思啊？你没事吧？不回家了。这里是五千，失声之后再给你五千。记住我说的，完事后到旁边东门城墙上的茶楼，我在那儿等你。喂，黄总啊，怎么？于总，钱我给你备好了。好，黄总果然痛快啊。哪里哪里，于总啊，那明天的共同招标会，这个你放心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你到时候就是过程。啊，那就多谢于总了。一会儿我把我的银行卡号发给你。啊？不是，于总，我已经准备好了现金。现金？你直接打到卡上不好吗？现金不太好吧，不太安全吧。哎呀，于总原来不喜欢现金啊。不是，现金拿来拿去的不太方便。这个我已经到你楼下了。是吗？那于总觉得不方便，我还是回去吧。一会儿你把你银行的卡号发给我。这样，你在楼下什么地方？我就在楼下的停车场。
好吧，你等我一下。这是我老家的绿色食品。果然是绿色食品，我一定要好好品尝。谢谢黄总。那我们明天见。明天见。喂，对了，于总，刚才忘了告诉你，我准备了一瓶于总最喜欢喝的90年的 XO 人头马，明天签了合同，我们一醉方休啊。黄总真是周到，谢谢你啊，明天一定一醉方休。操你妈的，弄到老子的头上来了。建国，我大勇。姐夫啊，你在所里吗？是啊，有什么事啊？小事儿，我的车牌被人偷了。哎呀，偷到我们明星企业家头上了。别开玩笑了。留电话给你了。对。号码13995180920。13995180920。你的车牌号？苏 PMVM11。好了，交给我来办吧。你们应当严惩这些小皮肉，抓起来好好的管管。好了，别生气了，我姐那边事情办得差不多了吧？唉，麻烦事儿，应当快了吧？是啊。听说呢，吃一顿饭要好几百呢。钱倒没什么，关键是乐乐这下没学上了。不行，回来算了。我看这英国大学也未必比得上我们的清华北大呢。哎呀，乐乐要是能上清华北大，谁还费这劲？一年几十万呢。可怜天下父母心啊。哎，对了，建国，你丈母娘没事吧？还好，虚惊一场，一点皮外伤而已。没事就好。对了，我没牌照，出车没事吧？没事，有事给我电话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再见。车牌在你那？对啊，你的车牌在老子手里啊。你偷我车牌干嘛？什么偷的？老子是捡的。车牌你要不要了？当然要。要的话拿钱来。多少钱？1000。1000，不然就200-300。200-300？这是妈的宝马车牌，老子要1000块。我告诉你，你把钱送到东门城墙上的第一个垃圾桶里。送到什么地方？东门城墙上
第一个小狮子垃圾桶。东门城墙上第一个小狮子垃圾桶。对，你把钱放在里面，然后到旁边的茶楼等我。到茶楼里等？好吧好吧，能不能便宜点？500块？不行，你们开宝马的还在乎这点影子啊？老子一分钱也不便宜，老子是专门搞这个的，你给老子老实一点。好好好，我马上过去，大概半个小时后到。不许报警啊，你一个人来。好的好的。欢迎来到路道走国内要闻，上部分的人走。喂，姐夫，联系上了。东门，对。我还要去吗？对，他们很可能认识你，你要来当诱饵。这个，没事，你带1000块钱，到了东门，上去放在茶楼后面的一个小狮子垃圾桶里，然后到茶楼里坐一会儿，我们的人会在茶楼里。放心吧。哎，好好好，挂了。是不是奥巴马当上美国总统了？你还晓得？那个奥巴马？对吼，挑人孤陋寡闻嘛，就是黑人奥巴马哎，竞选上美国总统了。黑人？真的假的？美国不是搞种族歧视的吗？怎么可能选个黑人当总统呢？就小道消息瞎讲的嘛。哪个瞎讲？刚才我在收音机里头亲耳听到的，就是今年刚刚选上的。我靠，这个世界变化快哦！选黑人当总统，那美国不就成第三世界了吗？听说这个奥巴马还有我们中国人血统了。那以后中国和美国不就是一家人吗？看来导弹经济危机把美国搞惨。这盘要靠我们中国的元素了。胖子，到时候我们也到美国亲戚那边去做做客。对了，到我们自己的土地上去走一走嘛。队长，你说这小偷咱什么时候才能抓完呀？抓完了你干嘛去啊？回家种田去呗。我发现现在警校毕业的大学生老说些不着边的话，大学还是不应该扩招啊。我不是没出息。当警察不是自愿的？有话就说，有屁就放，别支吾像娘了。嘿嘿，队长，我是老家有相好的。嘿嘿，什么都逃不出队长的眼睛。少给我糖衣炮弹啊！你还真是没出息。什么时候结婚啊？就准备今年春节回家定了。行了，年底给你批个假，早点请我喝喜酒啊。一定，到时候请嫂子一起来。谢谢队长。我操，这鬼天气真他妈的。是啊，天气预报说明天要下雪。
那个听电话应该是个新手小毛贼，我们老规矩，你去上面，我堵下面，注意安全、啊、没问题，队长。我说那个叫什么阿德的可靠吗？那么多钱，你这个点子够馊的。可靠？退伍军人，特种兵，专业的，以前合作过一次，做事很干净。万一他要打开箱子看呢？那我就认倒霉了，把你和这个茶楼卖了呗。别开玩笑，我说正经的。不用担心，我的人已经到他老家了，如果出事，他老婆孩子我们随时拿下。靠，你什么时候变这么坏了？黑社会了？我不坏你怎么喜欢我啊？去你，我眼里只有钱啊。那要是于大勇发现被调包了呢？发现发现呗，大不了工程不做了，反正钱拿回来了，我也没损失。搞得像电影里一样。所以我就赌一下，只要明天合同一签，30%预付款一到账，我就赢了。于大勇再发现也晚了。哼，都是于大勇这个老混蛋逼的，他妈的要20%。我看啊，你们男人都是混蛋，没什么好东西。是啊，只有钱是好东西啊。我操，这么冷还有人来喝茶。有钱赚你还不高兴啊？饿了吧，我给你煮皮肚面吃。喂，是我，已经到了，我正在往上走呢，东西拿到了。好，辛苦了，阿德。一切 OK 吧 ？OK。那个，我去一下卫生间。前面右拐。
你说呢？我说怎么也要个五万吧？五万啊，多不多啊？不多不多，现在五万块钱能干什么？买房子首付都不够。买房子？我从来没想过，我这一辈子挣的钱都不够买一套房子。哼，怂样。靠打工挣钱，当然买不了房子了。那不打工我怎么挣钱啊？咱们现在不就准备挣钱吗？咱们也挣点灰色收入。好了好了好了，等会儿你先到茶楼里等着，人一到呢，你就把他带到我这里面，假装说是来拿车牌的，到时候我用袋子套住他的头。行啊，灰色收入同志。咱们这是劫富济贫，不是灰色收入。劫富济贫？哎，五万块对他们富人来说不算什么，应该分点给咱们啊。拿到五万块，你说咱们怎么花呀？一人一半，你花你的，我花我的。那你打算怎么花呢？这个也就两万五，没多少。嗯，我算了吧，现在也不想，等拿到了再说。我想好了，我把钱给我妈，就说是这一年工作存下来的。肉丸子下锅了吗？下锅了。下的不是咱们的锅，土豆请求支援，肉丸子待搬家。土豆先稳住，南瓜马上上来。哎，这么巧啊，于总啊。是啊，黄总你怎么也在这？我来喝茶喝茶。黄总，这个箱子好像很眼熟啊。这个，嘿嘿嘿。这么说，我的车牌是黄总拿去了。车牌？什么车牌啊？哼哼，黄总，我们就不用绕圈圈了。你约我到这儿来，有什么指教吗？我没约你啊。黄总，箱子里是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特产，老家的特产，给别人带的。这么说也是绿色食品。这个，于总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他妈的敢耍我！嗯哼，于总，都怪你心太黑了，要20%。妈的，你果然耍我！事情既然这样，我就实话告诉你们，这个箱子里装的满满的50万，你那箱我让人调包了，装的满满的大香蕉。什么？好了，于总，不要那么激动嘛，你的工程我不做了，反正咱们合同也没签，快回家洗洗睡吧。你抽烟？不要了，今天抽太多了。你也少抽点，对身体不好。老子烦不了，现在及时行乐最重要。靠，好像活不了几天的样子。你记得我们家东边的二麻子吗？二麻子？对啊，上个月死了。死了？他不是在深圳发财了吗？上个星期我姐打电话告诉我，车祸，跟渣土车给撞上了。我操，人生真是无常啊，去年过年还见面了。所以啊，眼下快活最重要啊。是啊，好多事情搞不清楚啊。所以老子现在是烦不了了，吃完了一条龙，也不枉这人界走一回啊。
大红。嗯？大红，要不咱们算了吧，就不绑架了。嗯？你害怕了？哎，不是啊，万一出什么事情怎么办呢？我操，你怎么又玩这个主意啊？那五万块钱不要了？你说你什么时候能挣到五万啊？都他妈的挣了这么长时间，说不要就不要了？不是啊，决定的事情不要后悔，时间快到了，我去塔楼，你在这里等着。那他的样子你还记得吗？记得，长得像个肉包子。那你小心点啊，见机行事啊。没事没事，你等着吧。花总，把工钱给我，我也要回家洗洗睡呢。工钱啊，我操，都让人跟踪到这儿了。阿德，你被人发现了，你的任务失败了。于总啊，这位阿德呢，就是藏在你车下面掉了你的包的人。阿德，黄总说的对，我们都回家洗洗睡吧。黄总，你演了这一出，弄得大家都很难看啊。行了，于大勇，别他妈啰嗦了，我就欺骗你了怎么着？我还打算到你们总公司告你去呢，跟我啰嗦你能把我怎么样？你他妈的前后收了我多少钱啊？讲信用你还要20%？哼，算了，我们没有生意做了，我还没告你，算给你面子了。你你干什么？你不要乱来啊，你老婆孩子的命在我手里头的。别动，警察。我来喝茶了。那大哥，那我你忙。老大，老大，我车是我偷的，是我，我马上给就在陈家的那边。不许动，把箱子放下。我再说一遍，把箱子慢慢放在地上，然后双手举起蹲下。警察同志，你把枪丢了。你把枪放下，有话我们好好说。你先把枪放下。去你妈！
宝红，宝红，宝红，大红。马上就要上。
们在地下，不是地下经营，是过道。你不是诗人，你不爱政治，我也不是胖哥，我们只是第十三汽车厢里的流浪汉。